大家好，我是飞磊国画。这节课我们来画这个桂花。上节课我们画的这个桂花用的是这种，桂花的这个花朵用的是这种点落的这种画法，就是画成了一片型的。这节课我们给它画成一半一半的，然后画成一朵一朵的小花。同样的，在画之前，我们先把这个，要用的颜色给找出来，然后要先用到的是这个画这个叶子的颜色，先把这个橄榄绿画一个类似调出来一个橄榄绿的颜色，先用这个花青、藤黄跟赭石把颜色挤到盘子的边缘，挤一点花青。就是有的同学可能会说，那为什么它这两种画法是不一样的？花朵的画法是不一样。其实我们在绘画的这个过程啊，画法是有很多的，表现形式也是有很多的，就是有很多种形式把这个作品给表现出来。大家可以挑选适合自己的，或者是你觉得哪种画出来好看，然后你就给它画成哪种画法的就行。只是说方法不一样，就是画出来表现出来的这个形式不同。大家主要是把这个方法掌握住就可以了。同样的，用的这个颜色还是花青加藤黄加赭石，然后要用到的是我们这个染色笔跟水笔。水笔可能不一定可以用到，反正也要准备上，先放一边，用的时候直接拿出来用。先用我们的这个染色笔，先调出来一个橄榄绿，花青加藤黄，花青加藤黄调，然后加赭石，调出来的颜色会有一点点的偏棕色，再加点赭石，然后加一点点墨色。我用的这个是绘墨里面的茶色绘墨，大家在用的时候就是，颜色，没有绘墨就用墨色就可以。然后我们可以把颜色稍微调的淡一点，加水，颜色里面可以加水，然后加点赭石，然后我们可以在这个纸上试一下颜色，画出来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橄榄绿的颜色就调出来了。然后大家在画的时候要旁边也是可以像我这样放一个这个不用的这个纸，书宣纸。画好就是颜色调好之后，我们可以开始了。颜色调好之后，我们可以开始。同样的，还是把颜色放到这个边缘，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调色。好了，我们开始，先从第一片叶子开始画。然后这片叶子，我们从这里开始起笔啊，起笔从这里，这片叶子是往上面挑的，先画一点点枝干，比较细小，然后开始画叶子，就是这个桂花的这个桂花树啊，它这个叶子也是细长的，细长的一个形状。然后笔尖加点水，颜色感觉有一点点浓，我们可以往里面加点水调和一下。你看，要调一下再画啊。然后往上面走，可以稍微给它这个叶子的这个轮廓线，就是这种波浪的这种轮廓线出来一点。到这儿的时候弯进来一点，然后在边上我们加一点点赭石，笔尖加赭石调和一下，然后让赭石跟这个橄榄绿调和。从这儿我们勾出来大概这个叶子的这个形状，看这个颜色自然而然的就点染进来了。然后这样一片叶子就出来了，这是第一片叶子。然后我们接下来
然后来画第2片叶子。第2片叶子，我们从这边起笔，画出来一个小的这个叶柄，然后它也是细长的，从上面走一笔下来，然后画成这样的，上面感觉尖尖的过来。然后这个叶子我们给它等会儿转折一下，就是把每片叶子画的它动态是不同的。可以到这边紧绑，把它这个叶子的轮廓勾出来。下面的叶子稍微颜色可以重一点，颜色上也有一点点的变化。画成这样之后，我们给它颜色现在很淡了，就加水，加一点水，然后从这里，从这个方向让它加上赭石，加上一点点的赭石。哎，我们把它这个点染出来，有点像是虫咬的这种效果。然后到边上的时候，轻轻的画过来。然后这片叶子就转折了一下，刚好从这边上来，从这边上来，然后转折下来。从这个叶脉从这边出来，然后这个叶子到上面转折上来了，往上面转折的啊。然后我们把这个边上给它刻画一下。加了一点点的这个赭石，让它转上来。然后接下来我们开始画第3片叶子啊。第3片叶子我们给它加到这个下边，从这个方向开始走出来一点点枝干，然后这个叶子从这里出来。然后这个我们就给它画一片正叶就行了。先把这个叶子的轮廓勾勒出来，然后边上加一点点赭石，颜色偏橄榄绿一点。然后到下面加水，然后给它转下来一点点。这也是一片转折的叶子，这3片叶子就都出来了。然后我们继续画，然后把这个下边，把这个下面我们来画一面反着的，就是半片叶子，就是只有半片的，转折过来的。从这儿出来一片叶子，枝干，顿一下笔，从这里颜色淡淡的偏赭石一点啊。然后我们把这片半片的这样子画过来，跟我们刚才画的这个枝干衔接起来，这个就是一个半片，它完全转到那边去了。然后我们现在给它这个枝干走一走吧，加点这个茶色绘墨，茶色绘墨可以在这个盘子上调一下，枝干走一下，从这里顿挫一下笔下来，这是枝干，顿一下笔，
调和一下，不要太浓了。没有绘墨的，大家就用墨色再顿一下笔过来，用墨加一点点赭石也可以。然后从这边我们再出一个枝干，不用出特别长，顿挫一下，给它这个一节一节的这个效果给它画出来。你一顿笔，然后它这个竹节的，就是枝干的这个衔接的地方就顿挫开了。然后我们从这边，然后把这一节枝干侧锋入笔，稍微顿一下。然后画上来，给它衔接到最上面。然后这个枝干就从这儿延出来，一直拐上来了。这个我们给它这边再画几片叶子。然后画叶子的时候，还是用我们的这个橄榄绿啊，还是用我们的这个橄榄绿来画。先画我们这边的，顿一下笔，画出来一个小小的这个叶子叶柄，然后给它画出来。这片叶子它被遮挡住了，我们给它安排一个转折下来的。这样转折一下，感觉它是从这边上来转折了一下，转了一个弯儿下来了。就每片叶子它的动态都是不同的，都是有变化的。然后这个颜色还是偏橄榄绿，然后转折的这一片叶子颜色淡淡的，加一点点赭石，然后把这个叶子轮廓调整一下。哎，这片叶子就出来了。我们现在给它再画一片，画到这个下边，从这儿画一个枝干、叶柄，然后这片叶子画出来，这片叶子往下边走。先给这个叶子的轮廓大概勾勒出来，然后到下边的时候加一点点赭石，加一点赭石点染一下，跟我们的这个叶子点染到一起，跟我们这个叶子接染到一起啊，说错了，接染到一起，赭石跟这个橄榄绿刚好接染到一起。然后继续画，我们现在给这个上面这块感觉有一点点空，然后我们给它这里再加一片叶子出来，再画一个枝干，然后这片叶子这样子走出来，它画过来，稍微画的有一点点动态，有一点点弧度，画一点点弧度，从这样过来。然后画到这边小心一点，小心一点。在我们这边，你看我加点赭石，加点橄榄绿，让它下面的颜色偏重一点。然后到上面的时候，我们再颜色淡淡的，笔上的颜色淡淡的，
这个也是让它转折下来的，有一片转折下来的叶子。然后我们继续画，上面一共画了5片叶子，每片叶子的颜色都是有区分的颜色，然后我们就是也撞色了，也撞染了这个赭石。大家画的时候颜色也要注意这个颜色的浓淡，让它颜色有变化，就是不要把它叶子的颜色全部都染成一个颜色，就是绿的就很绿，然后或者就是全都是赭石，那样感觉也不太好看，色彩也不够丰富。尽量让它颜色做到有变化，然后颜色的浓淡给它把控好就可以。然后我们现在给它上面的这个地方画一片侧着的、反着的一个叶子，加赭石，画到上面来。这也是一片侧着的叶子，跟它这片叶子的形状会有一点相似。然后画到边上留一点水线。又画了一片叶子。然后给这边也画一片，还要画到这边，衔接过来的。然后底下我给它加一点点赭石，让它渐变一下，画成一片被虫咬的叶子。点染就画它，自然而然的颜色一接染到一起，然后加赭石。好了，然后我们这个叶子基本上就都画出来了。我们给它加上这个桂花。刚才我说这个桂花之前那个是点染画的，然后这次我们给它画成一小半一小半的。然后拿出来一个新的盘子，然后挤上我们要用的颜色。然后我们要用到的这个颜色就是鹅黄跟藤黄。同样，先是把颜色挤到这个盘子的边缘啊，然后再挤一点鹅黄。颜色就是我们等会儿画的时候要调的浓一点。同样要用一个我们点花蕊的笔。找一根我们这个点花蕊的笔，然后我们画的时候，需要用的这个颜色就调的浓一点，直接加这个鹅黄跟藤黄就可以。它的这个桂花一般是4瓣的，有的是4瓣，有的是5瓣组成的。基本上以4瓣为主吧。我们现在开始画，把这个小花这样点染着，画出来一瓣一瓣的。然后我们加点藤黄，遮住枝干也没有关系啊。颜色可以画的浓一点，颜色画的浓一点。我把这个镜头调近了一点，为了方便大家看。然后我们把这个颜色画的浓浓的，用这个笔按上它，然后这就能够成了一个小的这个桂花，就是2片了。我们可以再挤点太白。
推点太白，让它颜色再鲜亮一点，可以再提亮一下这个颜色。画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鹅黄加一点点太白，然后画到这个后面。不用给它每一朵画的交代的特别清楚，有的可能被遮挡住了，有的它只能看见这就是两个花瓣。好，我们继续画啊，就在这个树杈这边。然后继续点，可以稍微画的密一点，多点几片。然后给这一片叶子，我们也可以给它上面也画一朵，加点藤黄，这颜色就在这里啊，就是藤黄、鹅黄还有太白3个颜色调和着。你想让它亮一点，就加一笔太白。比如说像这一点，你想让它亮一点，笔上加一笔太白加进去。啊，就是这样，小小的就可以。然后给它这里啊，我们给这边也画几点，看这个枝干这里也长得有。继续画，然后从这边把它这个花瓣的这种形状画出来就可以了。有的花你可以给它交代出来是一朵完整的，有的它看的不是特别明显的，不用给它交代出来。这样子给它点染出来就行。我想给这个前面给它再加一片，颜色稍微白一点，提染上。就这样，就这样一小半一小半这样就画了。然后我们给这边，然后这个也是一朵。它颜色上也是有变化的，你看，它有的颜色偏红一点，就是鹅黄多一点，然后有的颜色让它偏白一点，偏黄一点，加点鹅黄，加点藤黄，加点太白，这样子它这个花的颜色也是很丰富，也是很丰富的。然后我们现在画这边啊，给这边的一枝花上加上。
这样子一朵一朵的。然后想让它白一点，就是太白加点藤黄上来。这两瓣都比较亮，加到它这个树杈里面，树杈和叶子的这个地方，颜色很浓。看我笔尖上的颜色是非常浓的。然后把这边的也给它画出来。这样子慢慢画，不用着急，一点一点就画了。想让它颜色亮一点，就是加一点太白点到里面。然后这边加鹅黄，颜色是比较浓的，这样一小朵一小朵的。然后我们给这边这个地方，我们也给它画一点。因为这个桂花它是特别的小，然后都是长到这个它在枝干和它这个叶子上面，有的也被遮挡住了，有的它露出来，有的被遮挡住。然后所以说我们在这个颜色上，我们可以有一些变化。等会儿我们也可以适当的画一点点细小的枝干，给它连一下，这样子让它这个画面也更完整一点。这边呢，给这边也画上一点。然后有的地方想让它亮一点，你可以给它提的太白一点，给它画上。让它颜色上你看都是有变化的，每一片颜色都有变化。好了，这个桂花基本上画的可以了，加的感觉挺密了，可以停一下。这边我们可以把它这个叶脉，给勾一下，把这个叶子的叶脉勾画一下。勾叶脉的时候，还是用我们的那个勾线笔，然后用我们的勾线笔来勾叶脉。画叶脉的时候，我还是用这个茶色绘墨吧，茶色绘墨调一点，调到盘子里面。没有这个绘墨，大家就用那个赭石加墨就行。然后线条勾的流畅一点。
把这个叶脉这样流畅的勾出来，中间的叶脉稍微粗一点，两边的叶脉稍微细一点。画叶脉的时候，最好是屏气，屏着气去画。把这个叶脉认真的给它勾出来，特别是我们有时候在画一张作品的时候，这个基本上就要完成了，但是因为叶脉没有勾好，是非常影响这个整体的效果的。一定要勾流畅，有的时候感觉实在勾不好，你可以稍微勾得慢一点。叶脉勾到下面吧，把这片叶脉勾下面，感觉合适一点。然后我们给这个半片叶子也给它画一下。把这个叶脉，这个是侧着的这个叶子，你把它画出来。像这个叶子啊，我们有时候，特别是叶脉，大家可以在下面练习练习，练习一下这个线条。如果说觉得自己的线条画的不好，先在纸上练习完，然后再往这个画作上面再画，这样效果会更好一点。然后我们现在这个就画完了，画完了之后，我现在用这个绿色系的绘墨，没有这个绘墨，大家就是用花青、藤黄加一点赭石，挑出来一个类似于橄榄绿的一个颜色。我们现在把这个花有的稍微给它连一下，交代一下，就淡淡的就行。把这个花的这个线稍微就是这个连接着花头的这个花茎稍微给它连一下。不用每个都画，不用每一个都画，有的也看不见，就稍微给它画一下就可以了。好了，这个就基本上就画完了，这个桂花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好了，大家，这幅桂花就画完了。大家就是这节课教大家的另一种的桂花的花瓣的画法，大家可以结合一下这两种画法，觉得哪一种画法适合自己，或者哪一种画法您画的时候比较顺手，你就用哪一种画法来画。这节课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